切我只想保护你，不管外界有多少的杂音，我就让我疯狂的执念，说伤破总是会难一点，走心的歌。还有 Jimmy Bro 吉米哥，掌声欢迎大势情歌王天后陈世安。大家好，我是陈世安。耶，世安哥你好，终于见面了。其实我在2年前呢，我有做过一集影片，是有介绍你上一张专辑，就是唯一想了解的人。是，对。然后我那一次在影片里面，我有下了一个蛮特别的主题，难道不会自己写歌的歌手就不会唱歌吗？那时候我就是因为很喜欢你的上一张专辑《唯一想了解的人》，对，所以这一次呢，既然跟本尊有就是可以碰面聊天，所以也想听听看你自己的想法好了。就是你觉得你自己的在歌坛的定位来讲，因为现在有蛮多人可能都会说，哦，他是实力派歌手，他是偶像型歌手，哦，他是创作派歌手，或是哦，他唱的是主流歌，他唱的是非主流歌，都会有很多这种所谓的 stereotype。其实我没有想太多，是。然后当然我内心希望我自己会是一个霸榜歌手。你的目标其实是要没关系，我只想霸榜这样。那你已经算是很成功，达到你的目的了耶。就是努力，对啊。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对音乐的热忱是很多的，然后像你刚刚说的，就是有些人会觉得说，有一些歌手不写歌，但是会参与制作。我觉得我也有一点像这种类型。我当然也会自己写歌，其实我出道以来有参与过1-2首是我自己写的，非常非常少。但是我觉得我想要解锁那个不同的面向，因为你自己写，你就会局限在自己的想象里，没错。然后，但是如果我可以跟更有才华、比我自己能力更强的创作人合作，然后跟他们沟通说我想要什么样的东西，但我纯粹以一个演绎者用我的声音去设计出我想要诠释的方式，我觉得会让我更自由。然后跟我真的很享受那个不停的为每一个歌塑造它的 DNA、它的个性、它的特色的这个工作。安静的想要度过今夜。我记得在2年前吧，你有出了一本书，就是你值得拥有一切你想要的。对，然后那本书算是你有在分享啦，你可能前几年有经过忧郁症嘛的一些心路历程。对，然后我记得有一个让我印象很深刻的一句话，就是人生没有瞬间的成功。对，这句话对我来讲，我觉得哇，讲得很好。陈世安现在会活成这个样子，一定都是他曾经付出过什么样子的努力，经历过你们没有看到的东西。所以你不是一夕之间变成这个陈世安的样子。我觉得在你的音乐上其实也算是吧，你是不是也越来越算是更了解、更清楚我想做什么音乐，我不要做什么音乐？我有一点像用删减法，就是我会先定义说哪一些音乐是我目前还不想做的，然后我会缩小那个范围。那当然我自己很喜欢玩 vocal， 因为像如果大家有听我出道的第1张专辑到现在，你会发现其实我不管是唱腔的部分或是一些技巧的部分，都有很多方向的学习跟成长，每一张专辑都会有一个新的东西，那一些就是我的乐趣。是，比如说这张专辑，我的新专辑走心的歌，有一首歌叫连输入法都记得你，那个歌其实对我来说它其实是难的，就别再吹动手机，别低声下气，活得有顾忌。它其实有点模仿那个键盘声，所以所有的东西都是同一颗音。在副歌的时候，难怪通常这样子的配置会用在 hip hop 饶舌歌手，因为他们可以挂 auto tune， 所以你就变成不用那么难的去维持在同一颗音，而且要很整齐，然后力度什么要收放自如这一些。那我当时是觉得我太喜欢这个 concept， 就是连输入法都记得你耶，很现代、很现在的一个情感，所以我就挑战自己在录音室里面去唱出那么整齐的东西，但是那个声音我重新调整了我的腔位，用了一个我非常少用跟不是很稳定的腔位，然后逼自己去适应它，然后直到它变成我的东西。所以这个你刚刚说的这个腔位，具体来讲它是怎么样？可能是从头腔到胸腔吗？还是从哪里到哪里？因为我们可能不是专业的，你知道人体专家，因为我也不是歌唱老师啦。但是其实腔位，像我的声音有一个很特色、比较有特色的属性，其实是因为我的胸腔很多，所以应该说每一次我在唱每一首歌的时候，大家听到的那一把声音，它一定是一个 mix， 它就是一个有头腔、有胸腔，做了一个混搭的一个 mix 的声音。那我很擅长的是在一句歌词里面，我可能会挑1-2个字，
会把高频的东西拿掉，或头腔的东西拿掉，纯胸腔去做出那个情感很浓烈的感受，然后快速的又回到一个很平衡的 mixed voice。所以这首歌应该算是你觉得这次专辑里面可能难度最高的一首，就是连输入法都记得你了。算是。我知道很多听众歌迷他们都说这首歌难是因为拍子很快，对，歌词很密，而且直接唱到断气。但对我来说，其实那些都不难，都不难，其实是维持那个声音的特色。是没错。掌握不住读心术，别守株待兔。请把何时结束？那既然我们聊到很难唱的歌，那我分享我自己在听，我觉得很难唱的一首歌是《不如我们》。我觉得这首歌真的是超级难唱因为它有很频繁的真假音转换。对，我觉得你从上一张专辑开始的歌就已经变得超级难唱，而且尤其在真假音转换的部分，我觉得非常的炉火纯青我觉得这是我喜欢玩这个东西，因为真假音转换其实是一个呈现态度跟你的情绪很好用的一个技巧。没错，对。然后因为不如我们这首歌，我希望它呈现出来是很日常平凡的感受，所以我在唱的时候有尽量的让整个声音变得很松很简单。但我自己也知道它的那个技术层面要很快。确实，我觉得这次的歌都是听起来轻松，听起来真的都蛮轻松，而且你就是很 groovy 的感觉。对，在这9首歌里面，但是另外一个我觉得也是很难唱的，就是这一次专辑的同名那一首歌《走心的歌》。谁说童话里面都是骗人的？我很好奇，就是陈势安是不是很爱摇滚？其实我很爱抒情摇滚，对，像天后也算是那一种，好爱好散也算，对啊，就是这种很有节奏的。你怎么猜穿我了啊？猜穿什么意思？因为走心的歌其实也是在走那个方向的感觉。我完全理解，我 get 到你音乐里想讲的事情。对，你就是有你喜欢的那个 taste， 其实都听得出来啊。虽然这个可能横跨了10几年，从天后到走心的歌。那来聊聊这一首歌好了。我把它的整个概念解锁打开了，也就是说，我不希望它只是很单纯的在一个定义上，它也可以是走入你的心的那个走心。我要走向你的心，对，走进心里。它也可以是我很在意你做了某一个举动，负面的也好，好的也好，比如说我快要流汗，然后你就拿了卫生纸给我，然后我就觉得，我怎么没有觉得这是一个那么暖的人，我走心了，这种也可以甜蜜的走心。对，所以我希望它可以是各个不同，大家自己去定义自己的走心程度，这样。走心的歌。而且这次的英文的名称，我觉得也是暗藏玄机，就是 The Sound of Heart。我们直翻成中文就是心之歌。然后其实立刻就让我想到你上一张专辑有一首歌叫做是心之所往，心之所往，他也是在讲，就是你要倾听你心里的声音。对，我觉得它是延续的一个概念下来。其实这是我的人生里的一个大主题耶。真的吗？怎么说？连我的书《你值得拥有一切你想要的》那本书，其实我里面有提到，我很在意我内心如何去跟自己坦白的相处，达到里外合一。因为其实我觉得很多的矛盾来自于你的内心有一套，可是你的举止，你对外有另外一套，那你永远都找不到一个你可以安心的面对自己跟喜欢自己的机会。你会觉得我好讨厌这个样子的自己，所以健康的一个心灵状态，我觉得最重要的一课其实就是面对自己，表里合一的那个概念。对，难怪我觉得我从你的音乐里其实一直都感受到还蛮正向的。就是你每一张专辑虽然主题不同，歌不同，可是我觉得它背后好像都有一个蛮正向的、最巨大的那一个能量在那边。对啊，像是《破风》这首歌，我就让我疯狂的执念。我一开始听这首歌啊，我以为它会不会是一个电子舞曲，因为它的前奏、它的主歌，其实你知道就是比较合成器多一点，对，然后到副歌才变成你知道电吉他什么就炸进去，变成摇滚。当初因为我知道有这部剧，然后也已经知道跟这部剧合作，我有看过它的人物关系啊，然后大概的大纲，我想要赋予它的一个是很励志的歌词，但是因为这个东西会跟我以前曾经有的一首代表作
势在必行，太接近。那我就觉得我想要记录不同时段的我，因为破风就是一个为自己走心的动作，对，就是你为了自己、你的梦想、你的努力，所以我觉得我想记录说那个时候的我跟这个时候我其实是有差异的。那势在必行那个年代，所有的乐器啊、编曲都是很直接、很单纯，但是来到了破风，我在追求梦想中已经有一些累积、有一些经验了，所以我会更成熟。那我希望可以记录比较当代的感觉。那个时候就希望说可以做一个半模式，就是先以一个非常电子的编曲，有一点微电音的编曲来做主歌，然后一进入副歌的时候，我想要进入最温暖的那个区块。那温暖一定是有机。那有机一定就是真实的乐器，所以在副歌就进入了所有的电吉他、鼓啊，全部都是真的。那前面可能就是像你说的比较多合成器、电子的元素。对，没错。其实你看大家，你们其实他这么会唱，可是他对于编曲、对于制作面是非常的，我可以说是吹毛求疵，而且很有想法在里面的。我要谢谢所有跟我合作的音乐老师们，都就是很用心，然后接受我们一起创造出一个新东西。而且你提到音乐老师，就是很好奇，想跟你聊的就是你的这个制作阵容的部分。成功或失败简单又直接。你从上一张专辑《唯一想了解的人》就有亲自担任了专辑的制作统筹。那这次专辑走心的歌有2位，我看到算是共同制作人，跟你合作很多歌。一位是张简君伟老师，那一位呢就是之前就合作过的 GJ 蒋卓嘉。我在听这张专辑哦，我不知道你们当初在编排这个曲序的时候，是不是有这样的想法，就是前半张是张简君伟制作，后半张是蒋卓嘉制作。我发现这一回事，还是只是刚好？其实是刚好，是刚好。对，但是这个又透露出我在跟这2位制作老师一起合作的时候，我的想法。因为其实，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呢，我会把一些比较音乐性，比如说有很华丽的弦乐什么的，我会请张简老师帮我做。然后像我跟蒋卓嘉，我们是一起制作嘛。然后因为他也是一个好像在澳洲生活过的人，所以我们听的音乐种类，我们的想法都比较多样化，所以我们会常玩一些比较电音类的，或是比较 groovy 的东西。所以刚好 GJ 做的那几首就是在那个地方，然后张简君伟老师的就在前半段。那你跟 GJ 算是这样一起制作了，从上张专辑到现在。那你自己觉得，我们聊聊有没有觉得障碍或困难？好了，你有没有遇过最大的难关？这一路以来，其实说真的没有我觉得很顺利，是不是？是非常顺利的。我跟他有一点互补，就是我的沟通比较空灵一点，然后他就是会完全 get 到我的沟通。像有时候我在跟他聊编曲，我就会说我想要这首再 mellow 一点，晚上男人。走心的感受，但是是宁静孤单的，然后他就会大概 get 到是什么，然后就会大概做出一个框架这样，所以我们就会不停的在这种空灵的语言上，但是很顺利的交流。那真的必须说，你跟他真的培养了很好的默契，对，因为他能读懂你的想法，这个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对，那这一次的可能你跟他合作的几首歌来讲，有没有哪一首歌是你们这样子的空灵式的沟通来回可能最久的，或是最多次的？可能是全世界我只想保护你。因为这个歌它其实是很直接的，然后它编曲很丰富，然后它给人的感受是很 upbeating。我就去找他，然后就用他的小 studio， 然后我就说我要试唱，我要唱东西，然后他就帮我录这样子，然后我们就真的是花了1个下午时间就乱唱，然后我自己唱了好多 ad lib， 好多的不同的层次，也就是说我把自己当成是一个合唱团，然后设计出来的那个东西，然后我们2个都觉得还蛮好听的耶，但是我是 solo 歌手，所以我也只能是进去录音室的时候，把那些很华丽的东西变成我的和声，但其实那真的就在他家研究出来的一个路线这样。对。
失眠的语言开着车。我觉得啦，我在听陈思安的音乐，我其实自己觉得很钦佩你一件事情，就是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莫忘初衷的歌手。就是说，你从出道以来，虽然之间可能经历过一些公司转换也好，团队的更迭，但是我觉得你想找的合作对象，其实都还是你知道，譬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像你早期很多歌很爱用你的马来西亚的同乡，譬如说像 Penny， 戴佩妮帮你写了势在必行，然后非你不可，对不对？然后还有就是马来西亚的大师级的彭学斌老师，对不对？你后来的专辑都有他的歌，天后啊，还有皮肤嘛，对不对？孤单的形状，孤单的形状的专辑，对。但其实我特别想聊另外一个人，他是叫做 Baby J 吗？都志文先生，这个我们可能一般观众比较陌生的名字，但是我真的仔细去研究了一下你的维基，你的 credits， 对，好，我发现你出道以来唱过最多的作者的歌就是都志文先生，你唱过10首他写的歌，很多对，他其实是一个算中韩混血嘛，应该算朝鲜族，就是他会讲很特别哦。然后我们第一次合作的时候呢，是因为我发现他的声音跟我的声音有一个很相近的特色，然后他的东西我可以很轻易的就唱成我的东西，因为我们的声音都是属于男中音，然后我就觉得，那你可不可以帮我写这个，可不可以帮我写那个，在这些来来往往的沟通，发现非常的契合，然后所以后来就真的有好多歌都是跟他合作，所以等于是你跟他一样是用空灵式的说我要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很多形容词，然后他就蹦出了一首就是完全契合你想，就是跟 GJ 一样。对，但是你看那个特色是真的有沟通成功才会做得出来，没错。像最新的一首是脑袋都是你，脑袋里全都是你，就是我出道以来没有一首歌是这一个方向，我从来没有玩过。那我当时有跟他沟通，我说我一定要有假音的东西，因为当一个很 mellow 的感受，你加入假音，那个代入感就是很强。然后我说编曲我要很简单、很干净、很利落，一层一层的，就是一开始是吉他，然后可能有点雨声，或是有点什么的，然后歌词可能就是完全都会化，不要文绉绉，不要太深入，很口语的。对，你刚刚讲到那个里面编曲有用到雨声，我就想到你这个曲序编排很用心哦。你知道我要讲什么，对不对？那个雨声直接淋到下一首《雨爱》里面，毫无违和哎。对，这是有特别设计过的，对不对？有。我知道现在是单曲的年代，很多人都会以单曲收入歌单，但是我因为出道比较早，可能我经历过那个听专辑的感受，因为其实我觉得专辑是一个很神圣的东西，它可以让你看到整张专辑的概念、理念、故事跟整个形象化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曲序也很重要，它其实也在讲这个故事，所以当初在排的时候的确有稍微用心，一定有的，这真的是仔细听，耳朵打开来去听，跟陈思安耳朵一样锐利，就可以发现曲序之间是有连贯性的。对，建议一定要听从第一首歌听到最后一首歌，然后让它自动跳到第一首，一次就好，你就会完全 get 到。只要求一次会不会太谦虚了？不是应该要无限循环吗？都可以，越听越多，我越开心。谢谢。当然，我希望我的音乐可以陪伴着大家了。关上手机，闭上眼睛，说晚安。那我们已经聊完了，都还没有看到你的实体专辑是我的实体专辑《走心的歌》耶。然后我觉得我对这个封面觉得非常骄傲，谢谢。怎么说呢？大师江明世老师还有我们的企划把专辑做得很漂亮。所以那个中间谢谢。中间的这个是真的光影吗？是光影，对，哇，是现场用那种很像雷射的灯还是什么打在我的皮肤上，这是很厉害耶。然后因为这一次走心的歌，它的主题概念是我有9种不同方向的走心，有走进你心，走出你心，有快乐、悲伤都有。所以这次的包装其实也是一层一层的，因为你会发现其实有很多走心的歌，它的一些字是需要这些光才会完整的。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概念就是也是一层一层的，我非常喜欢。哇，真的，大家喜欢这个陈思安的新歌，除了在各大串流平台让他霸榜之外，也
可以支持实体专辑。对毕竟每一位平面设计师还有摄影师都是非常专业的。对，而且里面还会有内页什么的，我觉得那个真的会很充分的感受到这个阶段的我。对，到底是什么样子的一个记录？没错。然后过了几年，下一张的时候，其实真的会看到成长。那今天就非常感谢可以跟世安哥聊天，谢谢你，跟你聊得很愉快。对，我们就是好好的来进入你的音乐，进入你的心。我相信大家一定也可以在专辑的9首歌里面找到一首可以走进你心里面的歌。大家看完了这个影片呢，一定要记得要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还有留言，然后还要去我的 IG 跟 FB。留言最后这个才是重点，最后这个才是重点。好啦，对，我最近有玩脆哦。好，全部的陈世安的社群平台都去给他 follow 起来，好吗？好啦，谢谢陈世安，拜拜。OK， 希望你们还喜欢今天跟陈世安的聊天内容哦。那欢迎在下面留言，走心的歌专辑里面哪一首歌最走进你的心呢？以及你想要对陈世安说的话，那陈世安本人会来看大家的回馈哦。那我频道的所有节目呢，从前期到后制都由我一人独立制作。那自媒体经营为生不易啊，您的一份小小心意都是支持我继续创作的最大动力哦。那特别感谢 Eric 洪跟 Alexis 罗的 Super Thanks， 超级感谢，以及邱伟成加入我的频道会员，成为本月新米粉喽。那成为米粉之后啊，你会获得 YouTube 提供的忠实会员徽章，还有4款吉米哥专属的表情符号，可以在留言的时候使用哦。那欢迎点击订阅旁边的加入按钮，看更多会员专属优惠。那接下来呢，还会有更多精彩的影片，我们就下一集再见。有手没有 Q 到？谢谢，而且真的有听我的专辑，很认真，因为有一些你讲的细节是真的，只有真的有听的人才会发现。譬如刚刚哪一个？蛮多的，像曲序，然后脑袋跟雨爱接着2个下雨的情绪，然后之后再转暖转阳，这些连有听我的版本的雨爱跟脑袋都是你的人也未必会记得它开头其实用女生来带入，对，然后歌词里面就是开车在这个城市里，就是那个代入感，所以我觉得你真的谢谢。然后遇到很喜欢，就是下张专辑我们再聊，好，没问题，每一张都来玩。